切末。那里面的材料组合有葱、姜、蒜、辣椒、香菜、鸡肉跟蛋，跟蛋里。那这边呢，既然他告诉我们条跟末肉切条，其他的配菜都切末，这样你们现在应该了解了肉切条，其他切末。那里面这边有一个比较特殊，就是我们香菜我们只用梗的部分就好了，叶子可以不要，香菜叶对不对？掐掉对不对？我们只要香菜梗。但是我们要记得一个，这个呢，其实五味其实我们很经常在吃这个东西。有没有听过台式的有没有五味酱？那个台餐是用的啦。这个台湾人超爱吃的，什么东西都可以蘸，尤其蘸海鲜这个东西呢，它是要用熟食处理法，因为这个酱呢，基本上我们可能没有再次的烹调，所以呢，里面的什么葱、姜、蒜、辣椒这些东西，要不要穿烫？不用要煮要煮哦，甚至用炒的，因为你看如果说什么葱切碎、辣椒切碎你怎么烫？烫不起来了嘛，你就算下锅烫，你也捞不起来了嘛。所以呢，等一下这个东西你可以用什么？这边里面你会发现是不是有一个香油，对不对？香油去炒那一些料，炒一炒，然后跟它加在一起就好了。这样子 OK 了吗？不要烫了烫了你捞不出来了啦。我们切那么细，结果你撒对，我这边都裹没起来，那糟糕了这是一个刀工的部分。那肉切条，切出的条状，所以切成1×7，1乘以7。当然，那其他末可能就不用说了末就是切细末就对了葱末啦、姜末啦、蒜头末啦、辣椒这些等等。好，再来第二个，3色煎蛋，它的刀工切片所以我们看看材料有什么玉米粒、红萝卜、四季豆、葱、蒜、鸡蛋。那玉米粒不用切照原本的样子就好了红萝卜，等一下我们把它切成什么？看一下，红萝卜指甲片，长宽是0.7到1.2，所以我们把它抓1公分，然后开始切片呢0.2以下。那其实红萝卜切成像一个指甲片，指甲片就是这样子的形状，像通常我们的小指头这么大，大概1公分，正1公分，然后切0.1公分厚就好了。那这个数量不要太多，而且他这边写说，他说20公克以上，20克就好了，20克以上。然后呢，它里面的四季豆呢这边没有写，对不对？我们直接按照四季豆是不是整只圆圆的，直接切片就好了。它会切0.2公分，这样子切片，直接切圆片就好了。四季豆那还有什么？葱切葱花，蒜呢切蒜末。这样就好了蒜切蒜末就好了好，再来，当然烹调法等一下再讲烹调法。最后一个3色冬瓜卷，这一道菜它的刀工在饼剪里面算是一个有难度的一道菜，因为这边的冬瓜我们今天很刻意发成长条形的了。假设今天考场如果发给各位是圆弧形的，哇，那糟了。这一场不知道要10几个人了，还好只有一个人抽到这一题嘛，还好就会那么一个而已。圆弧状的话不好切，你的刀子要顺着那个冬瓜这样子转。每一片大约是0.1公分的薄片。为什么要那么薄？其实我们看看他说的他说0.3以下就好了，对不对？因为太厚卷不起来，太厚一定卷不起来它因为它的那个食材的关系。修高，可是其实我们有另一个方法。假设你今天真的切到了0.3，那时候怎么办？我们先穿烫，先煮一煮，可是不要把它煮烂掉先煮软再包，否则你一定卷不起来当然你的刀工够好，直接0.1去控制它就可以卷。不好没关系，但是一定要0.3以下0.3以下。好，那它里面的材料有香菇、冬瓜、红萝卜、红笋，那这些东西呢，全部把它切成0.5乘以5，0.5
0.5乘以5是所有3色的蔬菜料，干香菇，还有红萝卜，还有头笋，那冬瓜呢，我们把它掌握在5乘以12，然后呢，它的薄片尽可能控制在0.1到0.2，5乘以12，0.1至0.2，好，这样子所有的刀工基本上这边已经介绍完毕了，那再来就是水花片嘛，水花片这个大家应该都 OK 了吧？这只鱼不要管它啊，拜托一下，这只鱼不要管它，很奇怪的鱼，对不对？看起来怪怪的，可是那时候就是设定这样子，我们不要做这个。这2款其中都可以挑。摆盘，我相信这个应该大家都很清楚的摆盘选简单的就好了，选简单的。好，再来我们看看今天的烹调指引卡有哪一些重点第一个5味炸肉条，它的烹调规定呢是要配置脆浆。脆浆的意思就是它其实是沾湿粉，就像我们以前沾过